我的爸爸妈妈其实有时候并不是那么的支持我，反而是严觉他比我的爸爸妈妈还要支持我走这条路，然后给我更多的资源。有没有拍照呀？今天没有办法亲自来到现场，因为出门前发现穿不下任何以前的一件宣传服。小香，这个你要记得你是最棒的。那你有什么话跟严老板讲？应该是说，就是我一直在想往歌手这条路走的方向，但是我的爸爸妈妈其实有时候并不是那么的支持我，反而是严觉他比我的爸爸妈妈还要支持我走这条路，然后给我更多的资源，然后他很相信我，他很相信我做的每一个决定啊，这我真的是很感谢他。可是刚刚怎么会看到老板就大？哦，没有，我那个真的，因为我真的没有看过那个影片，然后我也是觉得说一路来，因为我们公司其实现在就只有我一个艺人嘛，为一路，其实我觉得老板真的很辛苦，他也是把他的所学啊全部都投资在我身上了，我真的就是很感谢他，比我爸妈还相信我这样子。当初签给原觉，爸妈会担心吗？其实他们担心的点是觉得说我年纪太小，他们觉得说不放心。但是我觉得严觉哥他也是给了我爸妈很多的鼓励，就是跟他们也是讲说我很棒啦，我很怎么样。但是我觉得就是因为严觉哥他的鼓励，让爸妈才比较放心。所以他也是有到你们家跟你父母碰面。对啊，当然有开会啦，当然就是在签约前开了很多次会。刚刚那7个，你原来也觉得最痛苦，就不能做。我觉得吃甜食最痛苦谈恋爱不会痛苦，不能。还好啦，那个还好啦，吃甜食还是最痛苦的啊。因为我这么喜欢喝饮料，你看大家那个咖啡都有甜，这都是甜食这太困难了吧？所以你是因为刚好回来就提前先发片嘛，还是本来？对啊，就是这么刚好。其实本来也没有想到这件事情，就是回来，然后刚好隔离完呢，就说那我们就把后面的事情就延到挪到前面了，就是赶快能把事情做完，当然是比较好。这样接下来如果那边恢复上课，还是会再回去念。会，还是会回去念书。就是你还是会把。对，我觉得还是要把书读完。对啊。因为我个人也是蛮喜欢学生生活的，毕竟我觉得就是读完大学就很少有机会还可以回到像那样子的生活了，我是很珍惜。